是你真的有这么决绝吗？如果比如说没有选上，你真的要隐退娱乐圈吗？是因为过去一年发生了太多事情了，不是说不干这行吧，有一点人生都找到方向的那种，要不要在家里面混吃等死一年两年？其实是想要给自己放一个假的，但是我的性格又比较摩羯座，我真的是工作才能让我疗伤，要来工作，然后不要放弃自己那种。最开始形成这样子一个梦想，是什么时候受什么影响？我不吹牛哦，5、6岁。你当时是看了什么吗？还是说就与生俱来？我妈妈跟我讲说，我看了一个广告，收音机广告是吗？忘了词是什么了。妈妈就说我天天就在那里唱，对着电视机，然后就跟我以后我也要这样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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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类似于这样的一个广告。小的时候就特别爱在大家面前表演，小时候就说想要当唱歌、跳舞、演戏的，不夸张，一直在坚持，去学表演也好啊，艺考也好啊，到选择自己喜欢的专业啊，到去要去北漂，真的是小时候的那个梦想，一直走得挺好的。你给我们举个例子，让我们了解一下你有多倔，就多坚持这条路。知道我以前啊，就是那种成绩很差、就调皮捣蛋的那种小孩，但是我一直都知道我想要去学表演啊，怎么怎么样。高二过年，大年三十的晚上，我跟我爸爸第一次提出来，我说爸爸，我想要去学习表演，然后想要走艺术这条路。我爸当时所有亲戚朋友面啪给了我一个巴掌，他说你就是因为成绩不好。然后我就憋了一口气儿，大概一年的时间都没有回过家，就住学校，就每天就学习，大概也就花了大半个学期的时间，我的成绩就从倒数就提到了班上前几，年级也是，我就拿着这个成绩单，就这么久，我第一次回家，就把那个成绩单就派我爸桌上，我说你自己看一下，然后我就说我要去学，再见，我爸就再也没说过话。对，我是那种倔脾气的人，因为我有两个旋儿。妈说的有两个旋儿的人，就是那种石头牛拉不